这两天我发现好多视频啊，有锂电池冒烟的、着火的，然后都说是卡车圈网红卖的电池。说实话，我这个真不相信。就卡车圈这些网红，我是最了解的。如果是哪个网红卖了锂电池出现着火了、冒烟了，别的不说，早就传得沸沸扬扬了。我只说两句话，我也是一个货车司机。你卖锂电池你就卖锂电池，不要再给别人拉仇恨，本本分分卖自己的锂电池啊！我虽然不是网红，但是我有点粉丝量。如果你买锂电池，你是有点粉丝量的，你愿意买，还是愿意买那些没有粉丝量的？我这个是华海鑫的货车启动加驻车空调专用磷酸铁锂电池。带一键强启、智能加热、GPS 定位。这个华海鑫这个电池有两款，一款是7.68度电的，一款是8.7度电的。中国人民保险公司承保，这个电池5年之内只换不修。咱们支持大家啊！如果发现二手电芯，直接赔10万。咱们别的不说，卖锂电池你就本本分分、安安心心卖自己的电池，不要互相再拉仇恨了。我这个电池给你5年之内只换不修，还有很多功能。如果全部介绍下来，时间会很长啊。咱们买的就是一个信任，反正有点粉丝量，我们乱七八糟的东西不敢推荐。这个东西好东西呢，推荐给大家，我们也不挨骂。需要这个驻车空调这种锂电池的、磷酸铁锂的，然后联系我，感谢大家。